是坐到哪里的？我们是到台东。台东。对。大家好，我是滴滴。我们现在在火车上，超晃，要前往台东的路上。然后呢，今天有一位新朋友要带我去台东玩，他是珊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珊珊。然后珊珊她有一个 IG 是专门在介绍一些原住民文化的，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追踪她的 IG。然后这一次的行程呢，基本上好像是还蛮随性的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没有排很多。就是部落里面也没有什么特别要去的景点，但就是可以走走晃晃，然后很放松这样。主要是我是很想要体验看看，就是原住民的一些文化。然后你也说会去找老师聊天啊什么的。对，就是刚好我之前有在部落就认识一些学校的老师跟一些朋友，然后可以带弟弟去看看。耶！那如果你也想知道我们这一次会带你去台东的哪一些地方，就继续看下去吧。已经到台东了，天气超好的。然后因为我们这次要去的地方比较远一点，是在金轮，它是在那个海线旁边嘛，我有点忘记，要问珊珊。然后反正我们等一下就是会再搭一班火车过去那里，才会到我们今天要去的目的地。现在的话就是先在火车站这边休息一下，然后吃个东西，等一下就继续出发。我们刚买了一颗素粽，还有一个我第一次听过的阿拜，我还以为是阿拜，原来叫阿拜。阿拜。然后这个是外面是月桃叶，里面撕开这个是假酸浆叶。好妙哦。对，然后你看它这边破掉，这里面就是小米，然后它有些会放，里面有芋头粉之类，然后会有一些就是肉。好吃哎、欸，很有戏，是好吃哎、欸。它那个叶子是可以吃的，看得到吗？超酷的！我们已经上火车了，然后现在就是要直接出发去金轮。然后珊珊跟我说，等一下会有很漂亮的海岸线，再拍给大家看。我们到金轮了。哇，这个地方好特别哦！车站一出来，这边就有一个大斜坡，好有趣哦。好了，我们今天住的民宿线之屋，接下来带大家逛我们今天住的这个线之屋。这边是它的一楼。然后他进去房间的地方是在这一栋民宿的旁边这个门。这边的话就是二楼的公共区域。公共区域有饮水机，还有杯子跟一些碗盘餐具可以用。进去房间的话要换鞋子。这里就是我们今天住的六人房。超便宜而且超干净。一个晚上多少钱？450。便宜嘞。门口一进来，这边有一个书桌，右边的话就是厕所，里面就是整个全白的，感觉很干净。洗澡的区域，这是我今天睡的床位，它头的上面有一个柜子，然后柜子上面有夹一颗灯，这边有两个插头，然后它的旁边，这边有两个插头。我觉得这边就是一个简单又干净又便宜的背包客房，还不错。我们刚刚放完行李，然后就在那个民宿大概休息了一下，现在就出来金轮部落这边逛逛走走。我自己是没来过啦，所以要珊珊带我去。对，我们现在要去 Seven 那边，就是这边有一间蛮有故事的 Seven， 然后路上会经过一间很漂亮，就是很有台湾族特色的教堂。哇，好多猫咪，好多猫咪在睡觉哦。它应该不会很凶吧？哎呦，那么可爱哦。好可爱，而且三只颜色都不一样。对，嗨，哎呦，他的眼睛有点受伤，怎么？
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塞奶了哦，那么快哦，那么快就塞奶了。又有猫猫了，这只是灰色的哎，好可爱哦。嗨，你很漂亮哎，好像宝哦。你就是珊珊刚说的天主教堂，好漂亮哦，很壮观哎。哦，你自己架脚架拍这样子？对对，因为人家在拍我，我拍他，有没有看天空？很可爱哎，谢谢大哥，谢谢姐姐。我们自己拍一张。啊，我们四个一起自拍吗？有缘吗？好啊好啊，我们来自拍。不知道哪个时候我们还会遇到。对啊，我们遇到就是一种缘分。是啊，对啊。来来，是影片。只要是影片，不要理我。哦，影片啊，对，哦，影片，不要是那个他有在拍 YouTube， 你可以去找他聊天。是哦，他有 YouTube 频道找他聊天。是啊，你有 YouTube 哦。对对对啊。是叫什么 ？B D A B C D 的 D， 边走边吃。那你等一下给我说。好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拍了，三秒，三秒。拜拜。刚遇到的那一对夫妻真的是很可爱。那个大哥一直跟我们分享他这几天拍的照片，欲罢不能的感觉。我们走到 Seven 这边呢，这边 Seven 也太可爱了吧！它上面那些东西是台东的名产吗？热气，这是世家。世家，我看不出来。其他对，其他我也看不太出来。哎，怎么会有猫咪？好胖哦，它的肚子。它是电猫吗？对啊，它应该是电猫，还有带项圈。我想说你对以前要了解，就是来这边走走，然后顺便了解一下金轮的文化。金轮文化，它是迁下来的，是从哪里迁下来的？好几个地方，立秋那个那块山区，哦，多良，那里也有，嗯，多良。然后这个富山这里也有，我们没有那种比较没有那种所谓行政区的划分，嗯，那我们都是用流域去划分你在这个地方生活。晚上的多良呢？确认呢，很漂亮，就是海嘛，然后就会有一些鱼，什么星星啊、月亮、月光这样。哦，就哎，我就这样感觉像李白这样。哎，李白是等一下就不小心跳进去捞月了。你们两个人嘛，不可一个人的话可能想跳，两个人的话还好，还会拉回现实生活。这时候你的手机壳，然后你到我这个年纪之后，你就知道你想装可爱。这里就是我们刚刚搭过来的那个金轮车站，很漂亮哎。刚那个主任是珊珊以前认识的老师吗？还是就是对，就是之前我带营队的时候带小，就是小朋友他们的导师，然后刚好就是他是隔壁部落啊，也不是很隔壁啊，就是远远的部落的，就是这边的主任这样子，然后他就是在这边任教十几年了吧。是吗？他是教什么？他是体育老师。体育，他是体育老师。对。我们现在要走过去这个别有洞天到海边去，出来就到海边了，整个美到不行哎。哇，越来越上来了。This is a good a day as any to start the rebuilding of life. 晚餐我们要来吃这一间顶轮牛肉面，这一间很久以前我也有来吃过，我觉得很好吃。这录音？对啊，然后就在剪这影片。剪好再发了再给你看，没错。都看。嗯，这家好吃哎。好，
大家，我们已经吃饱了，然后我们现在就在金伦部落这边走走散步，消化一下。我们现在回到我们白天来的这个教堂，它门开了耶，好像可以进去，里面很漂亮耶。刚发现教会对面一间新开的咖啡店，叫做黑手咖啡，进去逛逛。哦，所以就是他就有自己雇，一个人雇吗？对，雇他帮你装那一些配，比如设。大家好，现在的时间是早上的8:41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吃早餐。我们要来吃这间早餐店，它就在昨天金伦车站走上来的旁边而已。这是我点的黑胡椒铁板面，加一颗半熟蛋。珊珊点了一个高丽菜抓饼。我们现在到多良车站，离金源部落很近，奇怪，大概5分钟吗？蛮快的，对吧？真的很快，超近的，超美的。你看那个海，还有分层呢。这边就是一个非常适合看海，然后还有看那个火车经过的地方，超级漂亮。这画面有够可爱的、啊，那边还有一艘小小的船。我们一人买了一支冰棒，我这个是什么凤梨世家？对，这是初露鲜奶，如何？蛮好吃的。哇，很突然呢！哎，笑。这里原本是一个学校，对，原本是立秋国小，然后就是因为这边学生数太少，然后废校之后就是把它改造成，把校舍改建成小米学堂，就是给一些观光的体验这样。哦，好像哎，又想逛，这边就有卖一些纪念品或伴手礼之类的。它这个琉璃珠是有点像海角七号那个，对对对，就是里面那个。哦。这个黑白线拿出来。好。下面这个一个大大的三角形。对。嘿。穿过去。嗯，对。好。对，拍拍好，拍拍好。嗯，小米，我怕你太刁了。这样没有关系，圈圈要在下面。圈圈在那个根的地方是吧？对对对。这样子。对对对，下绑。往下绑。对，往下面。往小米的方向绑。往下面，往那个梗那边。哦，往梗绑哦。嗯。很可爱耶，超级可爱。来，好了，套袋，套袋那个，好，套袋袋子里面，套袋袋子。老师一起拍，不用了，一起拍啦。我们刚刚非常临时的呢，决定要来做一个小米的吊饰，大家刚看到那个很可爱的真的小米的吊饰，然后体验一次是100块，对，超便宜。然后老师也很可爱，他人很害羞。对，然后10分钟就可以解决了。对，10分钟可以解决了。超快。然
然后我们现在要骑车回金轮部落。对的，回金轮。想回去吃午餐。没错，我超级期待的那个是什么餐？就是山地饭，就是台湾族的风味餐。哦，超期待，没吃过。到了我们的午餐，讲秘密。结果刚刚讲秘密说要等一个小时，然后我们就走路来买丁哥。没想到自己居然有丁哥哎，点了一杯奶盖红乌龙，然后加芋，超奇怪的组合。那你点什么？我点四季清茶加珍珠，就是很普通的组合。我们三个都有加料哎。这个是丁哥的招牌，就是洛神寒天。哦，他是刚刚出现的新朋友，雨婷。雨婷，就是下雨那个下雨要停的那个雨婷。哦，对哈。我们现在就是先回来民宿这边休息、聊天、喝饮料。这个包包要变一年呢。一年呢。那你这个包包，那你们呢？你们工作呢？啊，这就是我的工作哦。真的，这是你的工作，欢迎多美姐，民宿的老板。我们现在走路去吃讲秘密了。是我们的烤肉山地饭，然后这个是鸡肉。等下可以先吃它有没有真的很香。饭吗？对，就是几乎没什么味道。这样子。哇，完全没味道，它就是有点像粥的感觉。好吃啊，这个鸡肉。嗯，这应该是鸡胸肉，但是它吃起来不会很干的感觉。调味我也很喜欢。我刚刚听到那个村长在广播说，旁边有一个什么东海好声音的比赛，在那个就是这边金轮的黎明活动中心，然后这是一个世界展望会举办的比赛。哦。然后刚刚就是个人组已经唱完，然后现在是团体组的表演。对对对，然后我们现在就是来听他们唱歌，很好玩哎。听完东哎，我们听完那个什么东林好声音，东牌好声音，东林谁？东牌湾，东牌好声音的比赛真的是很好听。好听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去那个咖啡店，去那个什么丽卡咖啡。哦，丽卡咖啡。然后他就在我们昨天吃的那个顶轮牛肉面对面，对正对面，哎斜对面。然后后面前面出去就是涵洞，对对对对，就是海边。会讲台语吗？会啊。会讲台语啊！我来会啊！哎，你会讲台语，真牛呢！无啦，无咧遮搞啦！台语才练得。对啊，输家啦！好好，谢谢呢。好。到了是这一间丽卡咖啡。我们点的甜点叫红乌龙什么洛神塔，好像是。对，然后这个是红乌龙棒蛋糕，嗯，这是红乌龙乳酪杯糕，哦，然后这是红乌龙拿铁，这是红乌龙，各种红乌龙，这是红乌龙控，偏甜点，而且它的杯糕很脆，嗯，好吃。对呀，它的杯糕没有，很 Q， 然后里面有一点那个乳酪。然后皮很脆，嗯，就是刚烤好。对，皮很脆。我要来吃这个，就，开玩笑。它里面红红的这个是洛神花，超级浓郁的乳酪。我们来逛这个小夜市。周六限定哦，只有礼拜六有。对，只有礼拜六有。哦，我发现这边有一间卖臭豆腐的店。我刚在夜市买了一份臭豆腐，还有一份甜不辣。
那个夜市就是小小的没几摊，然后现在买完就是要回那个县之屋了。就是我刚买的臭豆腐，然后这个是甜不辣。如果是特别赞赏茶，他会帮我们放好的，弄一些蛮特别的。我以为。今天是我们在金伦部落的第三天，有点舍不得，因为今天要回去了。天气也是超级好的，超赞的。嘿，去哪里？哇，好瘦啊！哎呀，啊会塞奶哦！啊，我的裙子都是毛，要修哦。好可爱。嘿。这样子，你要去哪里？哦，部落里面就是走一走都会有这些涂鸦，超漂亮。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第一天去的那个教堂。然后这个是金伦红桥。哦，金伦红桥。然后这个是小米。我觉得这棵树啊很有意境，它就在这个转角的中间，很漂亮。接下来我们要来黑手咖啡，我们前天有答应老板要来，结果今天才来。这是我的抹茶拿铁，这是三三点的抹茶巴斯克，这是我点的肉桂卷。所以不是太早的，是真的大会吗？好喝，赞的。来吃这个抹茶巴斯克，它蛮好吃的，好吃到只剩下好吃可以吃，真的是蛮好吃的。你已经连续想了三句一样的，它蛮好吃的，因为抹茶味很重，然后又不会很甜。老板长得有够像 Fred。超级像，不行，我要录你。可能比较黑了一点，又比较胖了一点。那相似度的部分，八十趴应该还是有吧？大概87%吧。那13%是？不太能否认，13%可能是包，应该不是爸爸乱去哪里吧？Hello 大家，现在的时间是12:04，然后我们的火车是12:47。刚在那个黑索咖啡跟老板聊，聊到一个什么东西？聊到本来要去买，我们本来要再去买牛肉面带去火车上吃，结果我现在时间已经来不及，我们要赶快去拿行李了。老板真的是有够好笑，而且他真的是很能聊，就是反正就是各种聊，对不对？超多话题，他都能超多话题，真的推大家的黑手咖啡跟老板聊天。重点是他很好聊以外，他的饮料跟他的甜点也都很好喝，很好吃，好不好？是一间超级棒的咖啡店。I don't know for us.